二礼拜的连续假期，惠林农业博览会就亲像安尼，再去开园就不断有参观人钓一摆。其中上兴奋的，就是这位来自桃园的温先生。为了靠被请来到送奖品的现场，温先生看起来一直是不敢相信的状态。他出来的人算是非常欢喜，因为爸爸身为第80万的游客，可以拿到很多奖品。你会得到很多奖品。发生什么事？完全不知道发生什么事。不知道啊。你从哪里来的？你从哪里来的？杨伟，感觉非常快乐。有没有非常惊吓？有啊，非常惊吓。那今天怎么会想说要来农博？因为上一次过年的时候带小孩子去剑湖山玩，他送了门票。那小假期第二天，律师顾立雄也来到婚礼参观，会当做见证人，和馆长说的婚作会上奖品，伊嘛欢喜个真兴奋。刚刚好有这个机会见证80万，发挥我律师的一个特长了哈，应该也不错啊哦，不然的话，刚刚那一位到现在为止还不太相信他真的是80万这样子，所以我律师不能够见证假的。真的是很不容易的哈啊，因为从去年的12月25号的话，到现在快要接近落幕，也要快接近3月6号啊，我们能够破了60万人次大关哈啊，可见大家对农业的话还是很关心啊，大家对博览会还是相当的支持，也非常。的喜欢，那已经是没有几天了哦，希望大家要把握时间，赶紧来看哦，啊，不然你也看不到哦，看不到是你的损失咯，会做扣血哦。农业博览会为去年12月25号开播到现在，已经有这么多民众来这参观和学习，也有八位游客幸运摕到丰富的奖品。3月6号博览会将要结束，要来卡手就要紧。记者林依林采访报道。